蔡洪亮是一名抗美援朝老兵，87岁高龄的他回忆起战火纷飞的往事时历历在目。10月16号，中国新闻社记者用镜头记录这位老兵的英雄故事。穿上军装，戴上勋章，镜头前的这位老人名叫蔡洪亮。68年前，当时才19岁的他正式成为一名中国人民志愿军战士。52年10月，中国人民志愿军高炮61师后勤部人数有料科工作，和朝鲜人民并肩作战。蔡洪亮告诉记者，当时的后勤补给条件非常艰苦。我们总部负责的两项大的这个东西，一个是油料，一个是汽车材料，保证前方的战士供应的东西能够得到时候，不管包顶黑顶红的，我们在危险境当中。在一次执行油料运输任务时，遭遇了美军飞机轰炸，运输汽车发生侧翻事故，他也在这次事故中身负重伤。当时美国飞机发现我们身上的车辆，就进行扫射轰炸，我们加速的开，结果的话呢，走到桥面上，连人带车翻到河底下。我身体的是个重创，当时我呼吸困难，神志不清，进行抢救，后来的话就把我送回过医治。数月后，蔡洪亮的身体逐渐恢复，此刻他坚持再赴前线。我还年轻，我不能因为受伤而丧失斗志，我们有决心还要继续参加战斗。我觉得我是最可怜的，就是说你不要一不怕苦万不怕死。1953年7月27号上午10时，当听到朝鲜停战协定签订的消息后，蔡洪亮和战友们无比兴奋，感叹和平来之不易。如今，蔡老最珍惜的就是一枚镌刻有“和平万岁”的荣誉勋章。那时候我喊了，胜利了，胜利了！这个和平国字呢是中国副委员会副委员的发的一枚勋章。和平国字就象征着和平，象征着中国和平，世界和平。1969年，蔡洪亮从部队正式退伍，回到阔别数十年的镇江老家，做了一名技术工人，并筹备镇江焦化厂试验室等部门。晚年的他转战艺术舞台，写书法、绣绘画，找寻生活中的乐趣。而在家人眼中，蔡老就是那位最可爱的人。最可爱的人就是我的父亲，就在我的身边，我发自内心的为我的父亲感到骄傲和自豪。一条大河波浪宽，风吹稻花香凉。